轻轻松拿 ，Are you ready？ OK， 3, 2, 1, go！
짜잔! 안녕하세요. 이제 소다입니다. 저랑 같이 크리스마스 보내요. 그럼 그날 만나요. 안녕. International 公庙表演 2.0 DJ Soda 爬高架酬神谢众。哎，这是一般的庙会戏棚，偶尔看得到花鼓镇杂技，但高雄的玉指福人坛进化了。戏里太梦幻，继请到 BLACKPINK 之后，高雄竟然邀晋升亚洲百大的 DJ Soda 来庙会站台呀、啊！甜辣系的他非常认真忙碌，除了操盘，还要对嘴。自己亲手卷海报，亲手把它丢出去。平常的我们呢，是在抢平安糖。高雄的乡亲呢是抢他喝过的水，所谓的 soda water。周游列国表演的 DJ Soda 这次似乎很享受高雄行，在 Instagram 分享了多部在港都开心吃喝的短片，还 po 了限动感言呢，用中文哦，真的很会。哎呦，是不是太会了？他压轴唱自己的单曲 Starlight 时，钢管魂上身，爬起了舞台高架。下面这位老兄很紧张，因为表演前牌楼才倒塌过，砸了两辆车呢。三立娱乐新闻，天宫藤韩人报道。